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儿。今天是开箱 PK 赛。比赛的规则是什么？比赛的规则呢，是我们等一下会有我们的主题，然后我们会拿出我们准备好的开箱物品，之后呢，要让现场的观众来投票。百位观众，哪来的百位观众啊？输的那一方呢，就是可以翻脸。翻脸就是说，哦，干我输了，然后不爽，我直接走了。是这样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到时候就知道喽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什么？今天的主题是1000元以下的父亲节礼物。噔噔，是你父亲节都怎么过啊？其实几乎没有，因为我爸没过，然后我就也不知道送他。那而且你知道父亲节怎么过？父亲节没有过，真的假的？其实这样换个想法来说，你爸很 peace。你知道我爸就是个特别人，他会指定他什么父亲节。假的。他在快要父亲节的时候，然后他就已经先准备好，就是女儿啊，父亲节那天，爸爸想要啊，他上去年的父亲节是跟我指定他一个4000多块的刮胡刀。假的。他说：“你去买了没啊？爸爸好像有看那个行路，是你去那间买比较便宜。”你爸是会看这集啊？给你看呢、啊。故意讲给他听的。这是你要送的是什么？是今夏最时尚的年轻人时装。今夏最时尚年轻人时装给你爸穿，你有事吗？噔噔。OK， 两团布。看到没有？好啦，我觉得你不用比了。流行那种短裤。OK， 短裤对。塑身的背心。等一下，不是大家评评理，看起来像什么？公园的阿伯。我跟你讲。好了，今夏最 hit， 拜。我们只有1000块。好啦，你这是 Hito 的衣服，你要怎么跟我这个比啊？我的是膝带型电动刮胡刀，这还好吧？是每个人都有啊。拜托，我跟你讲，它到底是什么膝带型？而且它是放电池的，它不是像你平常那个充电型的刮胡刀，多麻烦啊！而且你知道变压器多重啊？你要带出国什么的，麻烦死了。或者是我现在走出门，我忘记刷，我不知道是刮胡子的怎么办？可我已经走出门，从包包里面拿出。可是又不是每个人都会出国，常常出国什么的。那你总是会出门吧？可是你花一笔钱真的很浪费、啊。988，1000元以下，2年保固，而且是什么德国知名品牌？它不怕坏掉哎、欸。好啦，我觉得我差不多赢了啦。你知道？因为你知道外面的观众，你的 Erica， 我跟你不一样，我真的是没有办法。冷静，大家冷静好吗？幻想、欸，没关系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到我们的投票时间了。那1000元以下的父亲节礼物获胜的是 Erica 还是大儿的呢？请选择。我就知道大家都是爱我的。他们也太没 sense 了，你那什么东西？我这个多 hit 啊！来吧，姐姐会好好的对待你的。哭不起来。这很难洗吧？不会吧？好了，拿下来啦！3、2、1，噔！是不是挺帅的？我觉得我其实化妆天分有点太强，我是不是下手太轻？你是把我画成老人？既然你就是老人，你要不要去试穿看看你送给你爸的？好了，我去试。那你先讲你。我们来把它打开哦。大家有没有看到2年保固？看到没有？厉害的地方在哪里？厉害的地方是这里。它是这样子的刮胡刀，它不怕刮伤，而且你是随时可以把它放在包包里面的。然后你这样刮完之后就盖起来。它这边还有一个刷子，它也是附在这个下面的，可是清洁还用得吧？哎，大家好。为什么？等一下，这是穿起来的效果是？我们先缓缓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设计也太高级了吧，妈呀！所以我要 close 的时候就这样，然后 open 的时候就这样。Oh my gosh！ 然后怎么样？我好紧张哦。好，挂我下面哦。好。好舒服哦，怎么办？我不想停下来。我介绍完了，换你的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啦，我们就应该要扎起来吧。要扎起来吗？会完全被阿伯。等一下，你再陷害我吧。这就是阿伯啊。那我看错。我觉得你整个人都失败，大失败。这样也不行。好了啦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要记得按赞跟订阅哦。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今天我唱了，拜拜。